七叶一枝花，狗都不挖，必须要挖。不就是喜提3年缝纫机吗？这么好的东西，为啥不挖？开个玩笑啊！我可不想吃免费的牢饭。这个就是国家2级重点保护植物，因为它7片叶子一朵花，所以叫它七叶一枝花。因为它2层，也叫它重楼，属于岩灵草科重楼属多年生草本植物。又到了1年1季它发芽的日子，今年我要全程记录它的生长过程。不过河南今年有点旱，看长得蔫不拉几的，因为现在野生的已经很难见到了。古人常说它是有灵性的，它生长的地方呢都有大蛇守护，所以我现在的环境是很危险，这里到处都是乱石坡，很容易藏匿毒蛇。重楼不喜欢阳光直射，所以只生长在树下，这种环境也是毒蛇很喜欢的，所以遇到它的几率就会很高。这就让古人产生一种错觉，感觉毒蛇是在守护重楼。老祖宗说，遇到问题7步之内必有解药，就是大多数人不知道罢了。其实重楼解蛇毒是个小能手，野外紧急情况折断它的根部呢是可以帮助我们的，但是我们个人不要随意自行使用。